Hello, little founder, welcome back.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一周的视频工作室。在上一期视频中，我们一起认识了 Matariki 的9颗星，它们分别是 Matariki, Waiti, Waita, Waipunarangi, Tupuanuku, Tupuarangi, Ururangi, Puhutukawa 以及 Hiwaiterangi。那么今天的视频，我想给大家带来几个与 Matariki 有关的毛利语。你们准备好了吗？我们一起来学习毛利语吧。第一个单词叫 Fitu， 它是星星的意思。在毛利文化中，星星是祖先的指引，也像天上的时钟。毛利人会通过观察天上的星星来预测今年的收成以及种植情况。那么第二个我要为大家带来的单词叫 Maramataka， 也就是月历、日历的意思。Maramataka 是传统的毛利月历，与太阳历不同的是，毛利人会根据月亮的变化以及天上星星，尤其是 Matariki 星团来计算他们的月份。Matariki 的出现也正是 Maramataka 中的一个重要节点，即新的一年开始的标志。下一个我为大家带来的单词叫 Teirama。Teirama 是闪耀、闪烁的意思。你可以把这个词想象成星星闪烁的光芒，或者是篝火的闪烁，它象征着希望与指引。Teirama 这个词可以和 Fitu 一起记。想一下《小星星》这首歌，第一句就是 Teirama Teirama ra Fitu， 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所以 Teirama 就是闪耀、闪烁的意思。根据毛利传统，Matariki 星团的闪烁程度会成为来年种植与丰收的预兆。那么预兆这个词叫 Tohu。除了种植与丰收，在 Matariki 期间，人们会聚在一起庆祝新的开始，一起总结过去的一年，缅怀一些离开的人。那么下面一个词，我想给大家带来的叫 Tupuna。Tupuna 是祖先的意思。在 Matariki 期间，人们会缅怀去世的亲人，纪念祖先。这时，大家会聚在一起团圆，围桌而坐，享受美食。那么下面一个我为大家带来的单词叫 Hakari， 也就是盛宴、聚餐的意思。下面一个词叫 Whakanui， 是庆祝、赞美的意思。在 Matariki 期间，大家会聚在一起唱歌跳舞，一起 Whakanui， 一起庆祝 Matariki 的到来，许下自己对明年的愿望。下一个我给大家带来的单词叫 Whakato， 它是播种、种植的意思。除了种下植物，也有播种希望。在 Matariki 一年的开头，人们从寒冷等待温暖，从黑暗等待光明。一年开始，正是播种的季节。那么以上就是所有我想给大家带来的与 Matariki 有关的一些词语，你学会了吗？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，我们下期见。Kakiteano。